基隆市长谢国梁罢免案10月13号将进行投票。今天台中市长卢秀燕、南投县长许淑华等蓝营县市长一起到基隆，以行动来力挺谢国梁，反对罢免。不过，发起罢免的公民团体重申，谢国梁上任之后有许多的荒唐市政，呼吁市民投下罢免这一票。基隆出生长大的台中市长卢秀燕合体南投县长许淑华等人，24号到基隆圣安宫妈祖庙，以行动力挺基隆市长谢国梁。卢秀燕致辞时表示，基隆东岸商场产权争议，法律上基隆市府已经拿下4连胜。谢国梁因为要守护基隆人财产，可能有人因利益不高兴才发动罢免，呼吁大家出来投票，投下不同意罢免这一票。家人的财产既然无登记在家人起建户内底，哈，啊也因此伊积极的要求讲一定要给收回来，安尼可能有的人无欢喜。去打到伟人的地盘，所以伟人就是要给修理。大概还有30%的民众其实是不了解，也不知道要出来投这一票。如果不出来投票，那么国梁也很可能就会被罢免成功。不过，发起罢免的公民团体重申，罢免谢国梁理由从谢国梁封锁民意、深夜破东岸商场门锁，到后续一系列电动机车与人工草皮等荒唐市政，每一条都有提出证据表达诉求。当初在接管的时候，没有跟随着法律的程序就直接抢闯嘛？那这件事情，不论最终这一栋建筑物的产权是谁，他最初的动作就是错误的。蓝营县市长强调，现在罢免门槛是25%，多数不同意罢免者如果不出来投票，就会让少数人罢免掉谢国梁，这是不公平的。而中选会日前也宣布，谢国梁罢免案成立，将在10月13号进行投票。记者赖淑梅、张子佳、邱福才、基隆报道。